好消息，好消息！双泰坦还健在，不过成为了老弱病残组合。联盟小队继续清扫，新角色出现，难道这是电视阵营的基因单位？双刃电视？实验室最后部分揭开，里面竟有人类存在。Hey guys，GZM here， 欢迎收看我的频道。在等待了快1周的时间，这发布在他的频道更新的73集全集版，里面依然新增了一段片段，长度1分40秒左右，不亚于新的1集时长了。其中除了讲述他的电视离开后的故事外，也潜藏了一些内容，并修改了非常多的地方，比如可以看到他的音响被绿球击中等等。最后出现的人类军队更是让我大吃一惊，请大家跟我重新回顾该片段，我将尽可能盘点解析理论其中细节。看前简介，视频内容难保有所谓过度解读猜测，请理性看待问题并积极参与讨论。在正式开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给我点个小小的赞。该片段是发生在73集第2部分击退的成功逃离之后的故事。但我们在查看该片段之前，先看看全集版相较部分版有了哪些改动。提前说明一下，这次的改动细节十分的多，涉及到了方方面面，整体观看下来战斗更加合理了，而不是之前的部分版让人看起来像是单打独斗一般，相当于重制版了。因为之前的部分版消耗了太多的时间，迫于不让粉丝等得太久了，匆匆发布了第2部分，导致细节上的部分内容不足，虽然相应的缩短了时间，而结果很明显，第2部分对比全集版就显得粗糙许多。那现在我们就来看看都有了哪些改动。改动1，在绿球攻击到泰坦电视时，G-Twit转身对付泰坦音响。在第2部分中，G-Twit没有理会泰坦电视，直接转身开启了能量护盾，随后才攻击泰坦音响。在全集版中，则是在转身前持续输出泰坦电视，吃了泰坦音响2炮后才转身，而后开启能量护盾，同时也增加了泰坦音响被绿球击中的画面。改动2，在G-Twit发射子球对峙泰坦监控时，在第2部分中，G-Twit发射子球无果后，直接开启激光扫射攻击，泰坦电视硬核飞扑。在全集版中，泰坦电视没有挂机，在G-Twit激光时出手攻击，使用了子刀行动，不过被躲过了，只有核心飞弹命中了机体，使得G-Twit掉落了一根推进筒，而后才是泰坦电视飞扑。相应的，G-Twit这次掉落的是一块底板一样的东西。改动3，泰坦监控嵌入了能量弹攻击，在第2部分中，能量弹直接命中了G-Twit后，导致其点了笑穴般的莫名方式大笑，随后持续输出泰坦监控。在全集版中，G-Twit提前开启了能量护盾，挡住了能量弹攻击之后，才得意的放肆大笑。在持续输出泰坦监控时，泰坦电视没有挂机，发射了核心飞弹，不过依然被躲过了。改动4，泰坦音响背后突袭G-Twit。在第2部分中，这一段泰坦音响直到跌落都是独自在面对G-Twit。在全集版中，可以看到泰坦监控发射的能量光弹，不过依然被护盾挡住了，虽然效果不大，但至少证明没有挂机。改动5，泰坦电视击落了寄生泰坦音响。在第2部分中，击落后直接转到了G-Twit视角。在全集版中，击落寄生泰坦音响后，出现了数个激光厕所向泰坦电视发起攻击。我想这就解释了为什么后续很长一段时间内泰坦电视没有来对付G-Twit的原因，除了解除泰坦音响寄生状态外，还要对付激光厕所。这里有一个需要注意的点，泰坦电视击落寄生音响时，可以看到它的腰间可以180度旋转，这是个我在上期解析时没有注意到的细节。看泰坦电视整体样子，它的腰间层节分明，自由旋转也算情理之中。改动6，G-Twit被嵌住后发起攻击。在第2部分中，泰坦监控除了动手钳住外，几乎被动被激光打。在全集版中，泰坦监控做出了相应反击，使用了尖炮攻击G-Twit。改动7，泰坦音响背刺G-Twit。在第2部分中，背刺时发起声波。在全集版中，背刺时发起声波增加了视角干扰的特效。改动8，G-Twit近身扒拉泰坦音响。在第2部分中，G-Twit只拿掉了1只脚。在全集版中，G-Twit连续拿下了1条腿和1只脚，看着他觉得十分的香。改动9，泰坦电视3连攻击。在第2部分中，泰坦电视近身攻击G-Twit使用了爪刀，前2下的攻击我们能看到，第3下不知道刺中了什么，随后飞扑了过去。在全集版中，可以看到爪刀的攻击带掉了G-Twit一块板子，同时在飞扑时释放了核心飞弹击中了G-Twit，这下就不会觉得2次扑空尴尬了吧？改动10，也是最大的一个改动，泰坦电视红光G-Twit。在第2部分中，飞扑落空的泰坦电视转身红光且站定未动，显得缺乏逻辑，再高冷也不应该这样吧。而后G-Twit在红光照耀下呆呆的被照射。在全集版中，泰坦电视飞扑落空后身上有了火焰特效，与此同时G-Twit的小弟们又来了。虽然泰坦电视开启了红光，但也不得不及时处理这些渣子。而之所以寸步未动，因为G-Twit后面还
还有更多的小弟，老把戏屡试不爽。但这些小弟们在红光的照耀下全部追击了。G-Twit 不再待了，他开启了护盾，并成功挡住了泰坦电视的核心飞弹。那此时 G-Twit 的艰难阵营会不会是护盾有效果了呢？无论是大家认为的黑暗传送的某种防御措施，但这黑暗在泰坦电视刀他的时候就有了，还是我认为的自适应，又或是翻白眼等等等等，这些感觉说服性都不大。而此时加上了这个护盾，很难不让人觉得有一点效果，这很难猜测。某种意义上讲，还真不能排除护盾有过滤效果的可能。改动11，集装箱破掉和尾焰。在第二部分中，集装箱炸开时是没有喷气特效的，在连接时才有。在全集版中，集装箱炸开的同时就有了喷气特效。另外，在G-Twit逃离时，后方的尾焰相较第二部分也多出了几束。以上应该就是全集版相较第二部分的改动。整体来看，三泰坦的战斗不再是单打独斗了。那么接下来就是新增片段。G-Twit离开后，泰坦电视十分的愤怒，由此达到了没有招惹任何人的大楼。在第二部分中，楼上是没有厕所的，显得泰坦电视的举动有点无能狂怒，而导致找东西撒气。但The Frog 在全集版这栋楼上加设了厕所，就变成了理所应当的，细节上非常到位。一个小小的更改就能变成截然不同的两件事。泰坦电视火花带闪电的黑暗离开，这场王者间的顶级战斗算是结束了。此时镜头下方动静传来，是泰坦监控，安全了，可以起来了。之前的爆炸火焰仍然还残留在他的身上，一眼看去损失了一条腿。看样子泰坦监控的机体构造在下身缩水了，同样面对爆炸腿没了，不知道能不能模块化组装一条腿，比如飞盘的飞碟直接发生风火轮。他的手在爆炸中只是把手套烧了，露出了机械骨骼。机械手在举动间摩擦出了火花，看样子也好不到哪里去。当然也不排除是支撑身体的负荷导致。泰坦监控捡起来地上的炮管，这炮管是 G-Twit 的，在先前泰坦电视近身攻击时掉落，看位置正好落在了这里，可以自己对比一下模型，基本是一致的，以此来支撑站立。与此同时，他能想匍匐前进，他是这场战斗中受伤最严重的，被肘击惨了。此刻的他仅能依靠双臂来艰难移动，谁能想到最具机动性的泰坦就此变成了最不具机动性的一个。泰坦监控将他能想插了起来，放在了后背，而后迈着他那沉重的步伐缓慢的离开。不知道他们会去哪里，看这方向不是他们来时的方向，倒像是G-Twit跑路的方向，不会还要追击吧？这状态移动都难，更别提战斗了。我还是希望他们可以返回基地维修。联盟的高端战力已经死的死，伤的伤，经不起再有泰坦级的下线了。目前健全的仅剩一个泰坦电视，如果有意外发生，就很难想到如何去面对强大的飞碟了。或许将有另一条线打开，也就是片段最后的人类。我们先一步一步来看。双泰坦走后，派者飞下了房顶，开始继续打理战场。此时一坨黑暗爆出，看样子是一名电视人，但他的外观截然不同，屏幕似乎默认是紫色的。除了着装外，他的手臂上似乎有着某种武器，看起来像是刀刃，背后也有着紫色的装置，喷气背包可能最大。他的电视头似乎与泰坦电视类似，左右两边有着两个小屏幕，这看起来可能是电视阵营的精英单位。在他展露更多能力前，我暂且先称呼其为双刃电视吧。这下双比音响、双塞监控、双刃电视凑齐了，不过前两个已经没有了。注意看，这里的精密武装监控正在往里面走去，而里面是一道闸门。在此前第一部分预告中，我猜测这道大门后可能是新副本或是其他东西。目前来看，不排除这样的可能了。双刃电视说话了，可以听一听。管好你自己的事，可能所指有两个意思：一是他让女监控先负责处理伤势，派者在之前爆炸中损失了一条机械臂；二是不让女监控插手这道闸门后的事，可能另有秘密的东西，但这点目前无从考究，只能等后续来看了。后续拍摄者也没有前往这道大门，而是飞去了另外一边，不知道其4集的故事会不会发生在里面。监控工程师处理好了派者的机械臂，可以看到这是将里面的机械部件缝合了，以此来避免漏油。处理好后，监控工程师点赞表示OK， 先前我救你，现在你救我。另外，监控工程师的武器徽章有所不同了，可以与之前的样子以及模型对比一下，看得比较清楚一些。现在变成了齿轮加扳手的标志。谁呀，乱丢垃圾！众人一同看去，就连后面的大圣人也同时看去，是一个黑不拉几的变种厕所。不过不知道为啥边走边漏油，难道在先前的王者之战中被波及了？此时女电视黑暗出现，行云流水的完成了背刺加晨光燃烧，解决了这位双辅厕所。很高兴我的女神她还活着。
着，可能在之前的坠机中他已经传送了出来。不过从他胸前产生的火花来看，以及臂膀和腰间有残损的痕迹，要么是在击推的攻击时被波及到了，要么就是他与这位双斧厕所打过了。或许他的漏油是他俩打过一架，两种皆有可能。还能看到除了很久前的电绳可以变化手道外，铝电视也可以。此时高墙内传的动静，派尔者启动飞行背包循声前去，途径里面遍地是先前战斗破坏的场景，直到飞到一道门前停了下来。派尔者进门就是3连，先后带走了4位战士。派尔者拿回揣子后继续前进，可以看到这里倒下了一个人，旁边还有一把武器和耳机。从地上残留的痕迹来看，他应该刚离去不久，可能与厕所间发生过战斗。在更里面的门打开后，可以看到活着的人类满满一房间，4分的多。门被打开时，几乎所有人同时开火，看得出来他们非常紧张，估计以为是厕所，但很快就停火了。同时其中有人说话，可以听听。Wait, stop laughing. It's not one of them. You're an ally, right? 他们看到了非厕所样子的人形单位，所以停止了攻击，并询问拍者是不是他们的盟友。这更匪夷所思啊！离最早的聚集已经过去了很久很久，此时人类的再次出现，很难想到这么一个偌大的厕所实验基地竟然会有如此多的人存在。那这下就可以知道70级出现的人类武装不是史前的残留了，或许像这样的人类也出现在了70级，且他们做着相同的事情。由此我有了一个大胆的猜测，这些人是来接科学家的。众所周知，厕所风的科技水平很高，除了厕所科学家外，不排除是因为有着许多的科学家，而还有许多科学家是还没有现身的。从某种角度来讲，这个人的服装就像是一个科学家，他相较这个房间的其他人的动作，显然更加惧怕来者的人是谁。或许这些人就是来接走他的。而在70级出现的应该是阵亡的一部分，地堡下出现的各种白骨或许是没有逃出的。假设设想成立，那么就表示这些武装是来找寻没有被厕所化的幸存者，从而营救出去回到人类的地盘。但这仅为猜测，至少目前的线索表示了人类并未完全消亡，仍然有类似该片段这样的人存在。他们口中所指盟友，从拍摄者竖起大拇哥来看，可能人类与联盟是盟友关系，但他们用着疑问的语气，这就棘手了。他们似乎不太确定到底是不是。从之前的回忆片段中不难看出，所拍摄的画面是与人类有交集的，而拍摄者拥有这些画面，所以他要么是 Cassie， 要么他是 Cassie 的相机，这点还无法确定。但总的来说，联盟成员并不是凭空出现，他们显然是被制造出的。或许联盟的最高层有人类也说不一定。显然这些浮想联翩的想法现阶段还无法得到证实，留到未来再看吧。如果你们还有更好的猜想，不妨分享一下。我们继续。这个房间里还有一些细节，除了地上的电脑头外，左侧角落的这个人是粉的可以注意看，这个房间内所有人都佩戴了耳机，独独这个人没有。他在某人讲话时脸部抽搐，与厕所很像。在早期厕所传染人类的方式就是歌声，而他没有佩戴耳机，不排除已经被感染的可能。这咧嘴笑不能说像啊，只能说一模一样，但目前还没有改变形态。或许他只听到了一点点，在感染和没有感染中间夹着。这个人显然不会那么简单，搞不好有更大的灾难正在酝酿。但这仅为猜测，在上述所有理论得到印证前都不足以当成真理，其中依然还存有许多的漏洞，或许还有很多没有提到或遗漏的细节。你也可以将你的想法写在评论区。好了，这便是本期的视频内容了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记得不要忘记点赞关注。我是皮斯曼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